你们好，我是福秀，唱一首妲己送给你们，希望你们能够喜欢。为你放弃做帝王，要你在我的身旁，去你妈了个逼地方，不如做你的新郎。后宫佳丽有三心，何必为我气江山，心心别过美人关，我请你坐稳这江山。就是三心又怎样，只要你在我心上，三秦满朝文武将，我管他谁能做丞相。十万大军在停止，气江山你值不值？不要等到亡国时，那时候魂兮太迟。我已决定神江山，天下大乱与我何干？就算尸体堆成山，不如你的白玉簪。且看万民尸骨成堆，臣妾怎与你诀别？鲜血如今满天飞，反骨的骂名谁来背？是我弃了这江山，是我走不出美人馆，是我让尸体堆成山，千古骂名我承担。是我容颜祸了国，是我爱您犯下错，后来只会来骂我，这是你要的结果。是我不去做龙椅，后人怎会去骂你？就算鲜血流人血，说骂也骂我自己。都说妲己把国王，几人会去骂纣王？以后骂名刘成行，都是怪我迷惑慌。就算鲜血流人血，我也不去做龙椅。痛失江山情万里，是不如梦中那个你。你要把那龙袍穿，你要坐稳这江山，不要把这红线摊，臣妾不做美神官。爱妃所言也有理，可朕如何放弃你？如果再去做龙也是无法原谅我自己。等你平静了天下，解决所有的牵挂，四海升平心向下，那时才会把你嫁。宁可不要帝王面，宁可不要将军脸，只想和你斗安宁，帝王命我听注定。宁可臣妾再卑微，宁可臣妾化成灰，只想你能拔刀灰，臣妾带着君王归。既然你说此言，那我送敌下黄泉，时间我只要三年，他妈定能收复这中原。等你平静了风云，非你再想开原形，那是归隐在山林，我纵马狂饮梦天眼。喜欢的双击评论加关注。